崔安君，这关你什么事啊？没事提我爸干嘛、啊？我告诉你，你再提起我爸，我就给你翻脸！我告诉你。啊，好啦好啦好啦，不要在红楼拿那边吵架啦，这样不尊敬啊！哎，对了，你们怎么就这样把垃圾丢在桌上啊？什么垃圾？这是妙计 ，check it out。啊？假发？什么衣服？还有帽子？你们把这东西带回来干嘛？明天我们不是要去虎哥逮人吗？我们大家平常啊都在医院走来走去，小偷一定都认得我们的脸，所以我们才要变装方便逮人。可是我们在医院里面玩装扮，万一被上面的人知道，会不会被骂、啊？说我们在医院里面搞化妆会啊？也是，那考量有道理耶。啊、哦，刚被阿宅一怂恿，一头热。都忘记这事，这不是我的赛事啊！人家想扮女超人都不行，别跟你们一起 cosplay 了，讨厌！芙蓉是女超人呢，你怎么扮浩克啦？这东西我们辛辛苦苦到处跟人家借，弄坏我怎么还啊？可是说实在的，我也觉得装扮成这样不太妥当。好了好了，不变装也可以，我这里还有一个办法。你听好了啊，明天呢，杰一就跟。吴夫人，你们就到骨科埋伏，而我跟三金条时针，我们做简单的变装。哎，不行，我进不去了，我又不是肉包子，说捏捏就变小了，我真的塞不进去了。管你是肉包、小笼包还是豆沙包，你自己想办法塞好塞满。哈，不行，我真的不行了。啊啊啊！我这脚抽筋了，好痛哦！啊！闭嘴啦！那大男人啰啰嗦嗦，一点苦都不能吃哦。哦呦，那为什么他们的工作这么凉，我却在那接受这种酷刑啊？嘘，哇，这个任务真棒，好享受啊！阿仔。你退到前面那边，那边冷气比较凉，快点、啊！你们可是寸进尺啊！啊，哎、欸，要演就要演得像一点嘛，像你这种家暴的，人家一看就知道我们是假扮的啦。到时候任务失败，我跟你讲，都怪你。好，走，吹冷气啦！快快快快！嗯，拜拜。我吹完了，拿去丢。不，哎。要演就要演得像一点，我告诉你，我是病人哦。去，最喜欢放假轮值了，都没有人，也没有垃圾，开心哦。谁说没有垃圾啊？哎，这里不是一个垃圾吗？哎，过分哎！要演就演得像一点，扫不起来。耶。我是病人，你还考？都没人啊！再等等，别急。哎，有人来了，来！耶！我赢了！不玩了。哎，哪有人这样的？你小学生哦，输不起哦。从刚才到现在，扑克牌。骰子、跳棋都是你，都给你就好了。哎，是你自己说在这里干得很无聊，我才陪你玩游戏的。你现在又这样，好了，不然那个你拿手什么嘛，我让你啊，好不好？我没有拿手。啊，孙彦哲啊，你怎么会这么无趣无聊，连个拿手的游戏都没有？你真的除了开刀以外没有别的专长吗？我想到我有拿手的了。嗯、哦，什么都不是啊，到底会不会来啊？哦，对啊，这条走廊我都已经扫了九遍了，从来没有那么干净过哎。嗯
不是啦，就是那个五块的模范病患家属啊，木妈的儿子。哎呦，来喽，走嘞，哎呦，帮你换尿布喽，哎。怪，既然阿宅他们都照计划进行了，那我们也先躲起来吧，走吧，走吧。不用吧，这都知道了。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！我的天，我这很重哎，快点啊！我最拿手的就是用手术刀削皮，又快又好。你的呢？削好了，只是跟你长得不太一样而已。哎，不玩了不玩了啦。怎么样，小学生输不起？哎，这可不算是什么游戏哦。对，是比赛，而且你输了。孙燕子，你这……喂，我知道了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上钩了吗？上钩了。啊，太好！真正的游戏现在才开始，好不好？吴芙蓉，你刚刚睡着了吧？没有啊，我在呼吸。你可不可以先不要呼吸啊？你这个要求也太过分了吧，你先示范给我看啊。我等一下出声的时候啊，你就出去把那个小猫给扑倒哦。我好啦。芙蓉她一个人在，哎呦，我芙蓉还在里面，赶快救她啦！没事啦，如果是你在里面，我马上冲进去了。吴芙蓉的话，死不了了。哦，哎，这次不得不认同你啊。对啦，如果是芙蓉的话，她可能可以用她的体积稍微制服她一下，可以再拖延一下时间。我芙蓉卡在桌子底下，根本出不来，那不就只能任人宰割？扔在这里做什么？还不报警？我要，我要什么？钥匙我放在家里。警卫室好像有备用钥匙，不然我现在去拿。不是说假日这里都没人吗？怎么突然多那么多人呢？哎呦，完了完了完了！啊！我的脚，我的脚好痛啊！我的脚，我的
断了，我的脚断掉了。你别管了，我大姑爹的二姨妈的妹妹的老公是警察，他不会放过你的。你别管，不要过来。好好好，那我先走了。等一下，你过来一下啊，过来一下，来啦。哎，你这个人有没有同情心啊？你看我卡在这边动弹不得，你也不会帮忙一下啊？你快一点啦，再这样下去我也要截肢了。好好好，那你手信给我。来哦。大哥，你怎么一点力气都没有？你是没吃饭的？两只手啊！好，那我数一二三，你就说小腹哦，我就把你拿出来了。一二三，耶！等一下，再一次，你不要紧张，深呼吸，慢慢来，不要紧张。好，来，好了，来，一。二三，耶！哇塞！我这几天真的被害死了啊！吴医生，我没有害你啊！算了算了算了，先出去再说。哎，等一下，先把东西给我。啊？就那个啊。你去太久了吧，欧阳，你可以冷静一点吗？不是啊，那品味才去拿个钥匙，怎么那么久啊？腿有真的那么短吗？刚刚不是很多声音吗？怎么现在一点动静都没有？该不会晕倒了吧？不是，该不会被虐口了吧？啊。这是我藏在骨科唯一的食物了，看你应该也饿了，是吧？你不是说是唯一的食物吗？这是零食，不是食物，我怕你吃不习惯。我饿了，谢谢你了。我真的不懂，为什么会没有证据啊？那我妈妈的腿不就白白牺牲了吗？你听好了，我不知道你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误会，但是我可以把真相告诉你。好，你告诉我真相到底是什么？真相就是，欧阳主治的医术和医德真的很好。虽然说他脾气坏，又爱乱骂人，但他绝对不是会帮病人乱开刀的那种医生。你们是同一阵线的人呢、啊，你帮他说话也是很正常的。No。我吴福荣做事一向秉持着公平、公正、公开的原则，绝不徇私。邱妈妈的脚啊，坏死面积实在太大了，如果不赶快截肢的话，会有生命危险的。我们主治也是经过再三评估，才决定帮邱妈妈截肢的。所以，欧阳主治没有对不起我吗？都是我误会了。误会大了，我们骨科这边没有你要的证据，宿舍更没有。真不知道你是从哪一句开始听错。邱新伟先生，骨科门诊已经被我们包围了，请不要伤害人质，把门打开，双手放头上走出来。你们干嘛报警啊？我又没做什么。哎呀，不要紧张啦，等一下我去跟他们解释一下就没事啊。没事吧？你干嘛？大哥，你的手，哎，救命啊！快来人啊！赶快起来！有大哥，你还好吗？好的。哎，你应该是去癫痫吧？一直抖，一直抖。去癫痫！快点，快点！通知警察！快点，快点，慢慢的，慢慢的，慢慢的，要不然要被打倒。快点，收！停下手！停下手！松开！保重！轻点，轻点！松开！松开！保护！保护！小心！小心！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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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保护他！你好！拿去给他咬啊！不行！今天要是发作的时候啊，千万不能被塞衣物，否则动脉的堵塞。小心！要小心！小心！怎么办？会咬到舌头机会很低，大家先站开一点啊，腾出空间。哎，你快点啊，林杰一！要要！小心哦，小心！我走，我走，可以走，来，小心走，小心走。小心他的头啊！可以吗？慢慢来，慢慢来。
小妹妹，没关系，来，小心，头好痛，时间。还行，还可以。哇！我拿一下好吧。哦。干嘛？我脚好痛啊！抽筋了，抽筋了，大拇指，大拇指。哇！快点啦，你们是不是医生啊？林子怡，你来啦！我不要，好臭哦！时针，你不要，好臭哦！再三姐，我不行，我快不能呼吸了！快点，快喝！快来猜拳吧！还猜拳？我快死掉了！剪刀石头布。你。高水啊！你快点啦！我炸！哇！好累哦！红龙老大呢？怎么不见了？怎么会这样？是不是被偷走了？哇！完蛋了啦！成绩都还没有出来。不会是天香王我的前兆吧？等一下，七日放满，贵人已到，黄龙大神我带走，南霸天菜半仙。哦，黄龙明明就是你爸带走的，紧张个屁啊！哎，你不会跟我说一下？还好黄龙老大不是被偷走了，要不然我以为家里有早小偷。等一下，我们明明都有锁门呢、啊，你爸怎么进来的、啊？这有很重要吗？废话。就那个上次我爸来住我们家的时候，我打了一把钥匙给他。蔡三金，你现在瞒着我们打钥匙给你爸？你怎么可以把钥匙给外人呢、啊？我爸他怎么会算是外人呢？芙蓉他。没有住在我们宿舍的，还不是有我们的钥匙。蔡先生，人家吴芙蓉是有付房租的，她睡在沙发上，你爸没有，不要转移话题。哎呦，好啦好啦，算了啦，反正蔡三金也只是想要给他爸一个方便嘛，反正他爸我们也认识啊，就不要再骂他了啦。对嘛，你看时针说的没错啊，大家都是自己人了，别那么计较嘛。谁跟你自己人呢、啊？不过今天也够超了，没力气跟你计较了，算你走运，真是累死了。明明就不是坏客的事情，还要把自己搞这么累。哎，不过听你这么一说，我突然想起来，我们终于要换科嘞。哇，撑过这几天，就是一个全新的开始。我们终于要脱离冷酷的神刀，去拥抱身心科的温暖。是啊，林主事人真的不错。终于可以好好放松一下了。对，没事，包包叔可以放松。哇仔，你之前对史内普连这么不客气，你现在落到手上，我看你有完蛋路。最好要有心理准备哦。要准备什么？哲理名言我看的可多了。像你们人笨才要巴结组织，像我这种天才到哪里都不用担心。你们两个啊，还是担心好自己吧。怎么样？要去哪一科？整形外科。我们两个和芙蓉一起去。哇，整形外科哎，现在最赚钱的一科哎。还是你们有远见。赚钱？我生平最瞧不起的就是医美，根本就是美容沙龙。阿宅，你不能随便这样子把我们贴标签哎。整形外科的领域也是很广的，包括烧烫伤啊、断肢重叠、显微手术、植皮，还有唇腭裂等等哎。我们去那边的话，也可以学到很多东西啊。是啊，看你没有什么心态去学咯。你放心，我们的心态一定比你想的健康多了，不用担心。我听说福大最近扩大了医学美容中心的服务项目，很多整外的医护都去那边了。那这样你们组织是谁啊？
我们新组织名字叫李仁硕，你有听过吗？我听说他是福大从别的医院挖角过来的。不知道好不好相处。我好像听过这个主治，我之前在南部的学姐有跟他一起共事过。所以你可以帮我们打探消息吗？应该可以哦。我也知道他是大我很多届的学长，如果你们两个笨蛋需要知道的话，我或许可以帮你们打听一下。那我们三个的未来就交给你们咯。拜托拜托了。